诶，第二题，浆细胞跟记忆 B 细胞两者在细胞膜上都有抗体，当作受体吗？好，不是，只有记忆 B 细胞有，写个 memory B cell， 因为它要侦测抗原。但浆细胞呢，没有了，它只分泌抗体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它已经侦测过了，它不需要再侦测了。所以活化的 B 细胞叫浆细胞，浆细胞表面不会再有抗体当受体了，因为它已经侦测完了。所以这题一是错在浆细胞不会再有这个由抗体当作受体的现象，可是未活化的 B 细胞或是记忆 B 细胞需要来侦测抗原，它就会有这个把抗体放细胞膜表面当作受体使用的现象。